这个早餐23号。嗯，好。这早餐还挺丰富的，我们就是来了有点晚了。这个龙井布丁有点特色。你好，这个是小米粥。对，小米粥我的，放这里好了。谢谢。这是昨天check in 的时候订的早餐。这是海参小米粥，早餐营养丰富，很好。这是他们特色啊，片川。你这是面条。我的煎蛋，好，谢谢。这也是昨天点的小龙河定胜糕。然后这里的咖啡是服务员帮你泡的。这黑的是啥呀？黑的也是香肠，香肠双拼是你昨天点的。还有外面的桌子，但是现在真的有点热。酒店的车送我们去划船的景点。我们昨天是走的后面，没拍到前面。哦，晚上看不见。酒店有车直接送过去会比较好，否则的话自己走还是有一段路。哦，他们也有公交车站呢。哇，有人走这个荷花池里面走过。我们就去搭这个摇橹船，1小时往返的。12:40，也有2小时、3小时。现在外面太晒了，所以1小时也足够了。等一下啊，让他拉稳了再上啊。哦。他拉稳了。啊，等他拉稳。拉一下啊。好。哦，好的。OK。哎呀，好。你行吗？你行不行？走这边，哎，对，平衡，好。美女，站起来，这个竖起来，翻起来，靠背。啊？哦，这个是靠背。哎，翻起来，这个靠。这个是靠背。好。哎呦，哎呦，走了。出发了。在船里面还好，不是太晒。手机要当心点。哦。然后再转到岸上去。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村庄，姓蒋的，不是蒋介石的故乡。
到外婆桥。在湿地里面划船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要求，1个小时、2个小时、3个小时都可以。如果说是3个小时，他说船夫说也未必能划得完，只是就是如果时间长的话，可以划远一点，就是生态好一点，没有人，安静一点。哦，河里面有很多鱼。这个是白水鱼吗？白水鱼是吧？这就是。这是吃饭鱼，吃鱼啊。哦，是我们在湿地里面吃饭的鱼，就是这些白水鱼。就是它没餐巾。嗯。如果要出来划船，建议早上早一点，没这么热，然后很悠闲的逛一下，享受一下这个原生态的环境。这个是住在这里的居民啊？没有，酒店啊？酒店呢，这边是酒店，那边是等于放东西的仓库。哦，放东西的仓库。嗯，前面就是在街。人很多，这个球。开上不去啊？啊，开上不去。有点，这个对。这里是湿地的植物园，里面有荷花池。好大一片荷花池，就是谣传的码头。这里莲花石白天的时候就开了莲花，好漂亮。杭州东站人太多了。在中国买火车票，现在几乎都是要网上抢票的。如果是在很繁忙的时间的话，有的时候会抢得到，抢不到都有可能。就像我今天订的票5点15分的，现在就晚点了不去说，中间还会有消息说，哎，出票不成功啊，然后我就很紧张，再去抢票。这些都是要在手机上面完成的。如果是老人家的话，没有小孩子帮忙的话，我觉得是真的挺困难的。我们现在车晚点了，还在这边等。没抢到下一程的票，就现在站在车上等补票。